婉婉，不是老爸要输了你，你呀有老爸不晓得，你觉不觉得我们屋里冷冷清清呢？我去包铺那里找哈找个人呢，来陪我喝酒。老爸，我懂了。什么？又发了喊我弄个米 ？OK， 俺们马上来吃个啊！嗯。哎呀，终于肯见我了！哎呀，我这要换套衣服啊！叔叔好，稀客稀客，我跟他送你月饼。来就来得过正常个西凉个呢，再说了，这中秋都过两天个了，还买什么月饼呢？这几天月饼便宜些，也便宜不了了的。去年的，不说了，错了喝酒。那个，我先查查我的实力了啊。老爸，瞧模样还满意的？这男朋友我满意啊。哪个男朋友啊？不是的。啊？这傻瓜。我专门找来陪你喝酒的啦。滚！我先走了。看一个呀。跟男朋友去看电影去了。三男朋友，我还以为我是你呢，搞得我几个穿的真帅气。既然跟他组不成父子的话，你就做兄弟了。来来，兄弟，喝。